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，平安，很高兴可以在这个早晨又再次的看到大家，可以跟大家一起敬拜。让我们一起从座位上起立，我们要用我们的全人全心，用我们的肢体，用我们的声音，大声的，我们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，因为神配得我们的赞美。我们一起拍手。全能真神，全能真神，你掌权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万民都来尊崇你生命。世上万有，世上万有属于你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荣耀的名只存到永远。哈利路亚，尊贵全能神，天地万有都会灭没，唯有你永远不改变。哈利路亚，圣洁全能神，无一人能与你相比，所有荣耀都归于你。我们的神是无人能相比的神，阿们吗？让我们一起大声的来敬拜他。全能真神已掌权，全能真神你掌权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万民都来尊崇你生命。世上万有都要赞美他，世上万有属于你，你的慈爱永远长存，荣耀的名只存到永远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尊贵全能神，天地万有都会灭没，唯有你永远不改变。哈利路亚，圣洁全能神，无一人能与你相比，所有荣耀都归于你。我们一起来宣告，宣告你国度降临，旨意成全，你旨意成全这地。信心的作神的名，高举你荣耀的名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尊贵全能神，天地万有都会灭没，唯有你永远不改变。哈利路亚，圣洁全能神，无一人能与你相比，所有荣耀都归于你。哈利路亚，我们神是尊贵圣洁的神，他是我们的救赎，我们的帮助。让我们大声的来宣告，我的救赎，我的救赎，我的帮助。哈利路亚，我的救赎，我的帮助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荣耀尊贵都归给我们的神。主，因为他是我们在宝座上面的羔羊，主，因为他是何等的圣洁，何等的荣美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主，我们谢谢你，主，我们要来赞美你。主，因为你是何等的圣洁尊贵，我们要再一次回到你的面前，回应你的爱。主，我再次到你跟前，焦点我向你的爱，世上一切都属虚幻，唯有你永远真实。破碎的梦，荣耀冠冕，全摆在你宝座前。
用我泪水来洗你的脚，为你能洗我心灵。主要敬拜你，主我要敬拜圣谢你。你是道路真理生命，你是道路真理生命。然后再一次回转归向神的时候，回转，再次的叫我们更新，再次叫我更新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主离了你，我们什么都不能做。求你再一次的更新我们。主，我再次到你跟前，浇奠我想你的爱。世上一切都属虚幻，唯有你永远真实。破碎的梦，破碎的梦，荣耀冠冕，崇拜在你宝座前。用我泪水来洗你的脚，为你能洗我心灵。请举手对神来说，要敬拜圣谢你，你是道路真理生命。每当我回转归向你，你再次叫我更新。主，我们要回转到你的面前，主，求你亲自对我们说话，主，你圣灵触摸我们，主，你更多的与我们同在。主，我们谢谢你。人算什么？你尽眷顾，你天家降生成世，流血舍身为将我赎回，永远归你所爱。主，我要敬拜你，主，我要敬拜圣谢你，你是道路真理生命。每当我回转归向你，你再次将我更新。主，我要敬拜称谢你，我要敬拜称谢你，你是道路真理生命。每当我回转归向你，你再次将我更新。我回转归向你，你再次将我更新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主，我们敬拜你，主，这是我们的祷告。主，当我们每一次回转归向你的时候，神，你的圣灵就再一次的对我们说话，你再一次的更新我们。主，你是我们敬拜的源头，主，因为你是何等的尊贵。主，你是我们的道路真理生命。谢谢你为在宝座上流出宝血，赎回我们的福，呼召你儿女跟随，神迹如此靠近，渴望我们能看见。是信实的神，是从未离开我身边，天父，我信靠你，
你是良善，吸引我到你面前，天父，我敬拜你。信实的神，谢谢你从没有离开我们，我们要更多对你来唱。主，我们的呼召，你儿女跟随，神迹如此靠近，我们能看见，你是信实，从未离开我身边。天父，我信靠你，你是良善，吸引我到你面前。天父，我敬拜你，一次又一次的跌落，一次又一次的跌落，没有一次不被你所拯救。天父都看顾我们，看顾我，让他的美丽的眼泪，没有一滴我也不曾流。我的安慰，这里是信实，这是信实，从未离开我身边。将手安在你的心上，更多的对神来说，我信靠你天父，你是良善，吸引我到你面前。天父，我敬拜你，你是信实，从未离开我身边。天父，我信靠你，你是良善，吸引我到你面前。天父，我敬拜你，我敬拜你。主，因为你是良善的神，你是信实的神，你从来没有离开我们。每一次我们跌倒，每一次我们在谷底的时候，神你依然在等待我们，你拯救我们，你看顾我们。主，你是我们的山寨，我们的高台。 Amen。 我们要每一次都回到你的面前，让你来更新我们。主，因为我们什么都没有，我们所有的都是从你来领受的。若没有回到你的里面，主，我们就什么都也没有。主，愿我们更多像葡萄树连于枝子一样。主，我们可以跟你来连结。主，我们更多从你那里领受你的丰富，你的恩典，你所赏赐给我们的，你对我们生命的命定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赞美你。主，愿你从天真的垂听我们的祷告。主，你悦纳我们的敬拜。主，我们谢谢你。小孩祷告不足的地方，我们用神所教导我们的主祷文一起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羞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